你好，大夫，看两个病。看两个病啊，一个咳嗽，一个拉稀，只要治好一个就行了。治好一个就行，什么意思？我现在都不敢硬劲咳嗽，我一硬劲咳嗽就挡不住家了。我今天一天都换7、8个裤头了。你的情况确实挺少见。谁知道的？那太巧了，那两个病一块来，我倒无所谓。那主要是太费裤头了，我现在连屁都不敢放，我都使劲憋着。那有时候几个屁憋到一块去了，那实在憋不住了，一放出来就噼噼啪啪的。是屁是稀你分不清啊？我现在不信任我任何一个屁，我也不知道它到底是屁还是稀，堵错了就得换裤头。你的情况我知道了，我给你开点药吧。哦，谢谢大夫啊。哇乖啊！哎呦我的妈！点个关注吧。